小白，白将军，我要走了。谢谢你这142天的陪伴。我呢，在你还是这么小的时候，还是个鹰蛋的时候呢，就遇到你了。从你嗷嗷待哺到现在可以独当一面，听说鹰屯外的人都很想看到长大后的你，我呢也非常期待。我要走了，你要好好加油，当然我也会继续加油的。那么分别的时候，男人千万不能流泪，我们要，背对背拥抱。好，不说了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那个，我要回北京了，想我了就来看我，好吧？再见，小白，杀青快乐。